王祖蓝与李亚男的情路既曲折又感人，经历一连串暗恋、分开、复合，两人从认识到修成正果，历时9个年头。伴随着大众满满的祝福，这段萌萌的长短腿之恋也将成为圈内又一段爱情佳话。8月2日晚，李亚男通过微博晒为老公煲汤的食材，并写道：“老公最近渴得好厉害，试下这个海底椰鳄鱼汤。”李亚男照着食谱备好食材，每样都非常的精细，十分的用心。此幸福微博曝光后，惹得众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怒赞称：“得此媳妇儿，此生足矣。”看到祖蓝这么幸福，我也就放心啦。